什么？客人跟我说他轮胎裂开，是不是别人割的？来看一下这个割痕，看到它非常的一致。看一下，这个是裂痕好吗？好好的轮胎为什么会裂开？它是橡胶做的。如果你太久没有打气，你看哦，轮胎扁掉了。你们看过路边有一些轮胎，它就这样裂开了。轮胎打气重不重要？你骑乘有没有载货？湿的轮胎还是普通的胶胎？哪一种比较好？适合你就是最好的，定期保养，尤其是少骑车的人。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